看这里有些什么好玩意的地方。我们也是第一次来到这里了。哎呀，这里都是过了一个天桥过后，然后过了之后这一部大桥，可能在这里就到冒险岛了。冒险岛可能就是在这奇形怪状的房子这里面了。由于这它起的那种闭源，所以现在的人呢也陆陆续续的回来了，是吧？这个女的啊，我们也进去过去看一看吧。今天的水也涨得好大呀！现在接近夜晚了，反正这些灯光也都开始亮起来了。我们现在走到这部大桥上，它这部大桥是专门过这个冒险岛这里来玩的，所以我们到这里也过去看一看吧。你看对面这些建筑非常的奇特的，有点像欧洲形式的，非常的漂亮，也非常的美丽了。最关键的就是这条河水涨得比较大了，涨起好大的水。你看，本来是人行那些步行道，已经变成现在全部是水漫起来了。啊，这个城堡非常的漂亮。啊，现在的黄昏，你看这种夜晚这黄昏的灯，这个晚霞也是非常的漂亮。青黄色的，感觉这个黄昏感觉也非常的漂亮啊！现在的人也陆陆续续的回去了。现在我们来到墨水岛世界这个客游客服务中心就来了。你看这几个城堡非常的漂亮了，灯光映衬起来，感觉到非常有意思了。丽水和文化意味全备。我们再到这里面去看一看吧。你看现在房子都像欧式的一样，感觉你不注意的时候，感觉已经来到欧洲国家或者哪里。其实这些都是立体的冒险岛，它这两都是城堡、城楼这些修的非常有特色，非常的漂亮。我们到了前面去到前面去看一看吧。啊，这里地球非常的休闲呀，有老到洗澡是非常的漂亮的。我们再到前面去看一看。冒险岛的入口可能都是从这里了，白天的话可能就是从这里买票进去。这里是个大门，然后进到里面去了，可以到里面洗澡啊，或者做什么的。这冒险岛世界。现在已经下班了，工作人员都已经陆陆续续的出来了。夏天来这里玩的人非常的多，我在这附近看一看吧。在这个冒险岛的右侧啊，就是一条大河，它这里的水非常的大。一是它这个先是它其实周围都是河，它其实这么的也是算是一个岛上了感觉，所以这里水资源是非常的丰富了。当然，你看今天的晚霞也非常的漂亮。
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前来福嘛。今天我们又来到这后面了。我今天又来吹一吹我这个萨克斯。我买了这个萨克斯已经有3、4年了，我一直写到现在为止，我还没吹出一首完全的歌出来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点都还没入门。原因不是我这3年，也不是说是人太笨吧，也是有点笨，但也不完全说是笨，因为主要是我这段时间呢是的确没有时间。白天上班了，晚上有时候要玩点手机呀，有时候有时间的时候又要想拍点视频啊，杂七杂八的，甚至有时候还要去放点无人机玩啊这样子，所以我都一直把这个呢丢开了。丢开了过后，我一直还没有吹出一首好的歌曲过，甚至可以说吹出一首完全的曲子。所以我今天嘛，实在是可惜了，没去放了这么几年了，我还是又再来学习一下子，放弃还是比较可惜。所以本来我对这个音乐是蛮爱好的，但是只是时间上的问题，所以我没有学得起。所以今天我再来吹一吹试试吧，吹了吹不好那是另外一回事，练习练习吧。可能这手指有点干了，去健身。什么手指没风声了？再去试。还是不行啊，老是去尖的声音啊。当我吹高音的时候，都已经变成了音了。哦，我学一个平稳的声音音调来吹看。这个吹本调就吹不起了嘛，也是没办法。我本来是想用本调，但是他吹到高音的时候，他自然声音尖起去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搞的。